谁说只有站在光里的才叫英雄？遮盖面庞，掩居姓名，只因禁毒民警所处的战场千难万险，面对刀尖枪口的考验，背负牺牲战友的心愿，只为早日天下无毒。他们多查一颗毒，人民就少受一份害。大家好，我是王一博，跟中国警察网一起，致敬奋战在禁毒一线的英雄，